大家好，我是林子。我们接下去继续看一下这个怎么来抓白虎啊，然后可能是要多占领一些城池啊，就是好像是占领哪几个城池，他那个洞穴就会开取，并不是说你这个武将杀多少他才会开取，不是这样子啊，他是固定占领哪几座城池，然后他这个白虎洞就会猛虎洞就会开取啊，那个猛虎洞好像是在这附近啊，这附近。那我们继续攻城吧啊，这边还有一个城池是刘璋的，那我们先把刘璋也灭一下，然后这个是聚宝洞府啊，里面有卖一些很好的一些东西，你看这边有一只小妖虎，绿色的。好，又执行内政，我们前沿册封一下，然后结束一下内政。我现在连那个一年一度的比武大赛我都没有参加啊，因为实在是参加的话也可以啊，不想参加，我觉得有点没意思。攻击！我必须不能让他无法退兵啊，必须让他无法，然后再诅咒一下，这样子应该能抓得住。因为这样子，哎呦，我一个士兵都没有，好惨啊！飞呀、啊、飞呀、啊、飞呀、啊、飞呀、啊！这个士兵好多、哦，这是好像是藤啊，这是藤甲兵，藤甲。藤甲兵防御力也挺高的。应该说是长枪兵。哇！我又被送了回来，用一下武将技啊，狂雷天呐！这种敌方武将是没法躲的，是必中的啊！除非说敌方也在用那个武将技的时候啊，那个时候或者是他人在使用那个必杀技，他可能就不会损失血量。这个是剑哦，这个其实也挺聪明的。啊，被他逃跑了啊！我看一下。哇，这边有神仙啊，神仙，我们杀神仙比较刺激啊。我看有没有士兵啊，再调一下士兵，不然可能会死啊。啊，我们先记录一下啊，因为他敌方的士兵实在太厉害了，因为敌方的士兵是那种铁人啊，铁人非常难打。这里面最厉害的兵种就是这种铁人了、啊，这防御力特别高。然后我们这个武将要打他好几下，那个铁人才会死。而且他接受先锋，你看他智力体力啊啥的武力都比我方高很多的。我用一下大魔戒啊，不是啊，用一下这个大幅降低敌方的攻击力速度，真我进攻吧啊，然后真我建攻，进攻不用啊，然后这个加速集气啊，我方可以比较安全一点，把他们杀个落花流水。好了，别跟老夫客气啊！你看他这个智力260，武力181啊，181。然后这铁人，看你还有没有像阿拉是什么是那种仙人啊，腾云驾雾。这铁人呢？铁人厉害就是这铁人。我看有没有那个妖盾啊，不然可能打不过他、啊，因为他血量啊，这个都是900多，这气999啊，太变态了啊！没有那个防护盾啊，这个防护盾确实好用啊，现在没那个防护盾跟他单挑，有点可能吃不太消啊，能使用这个气疗术啊，不管是武力还是智力还是体力，咱们都比他差很多。人家是神仙对吧？他才41级啊，41级，不管他几级，很难打就对了啊。不过还好我这种也不是属于人类啊，所以打他们这种也还算可以啊。如果你是普通的那种人物的那种武将啊来打他，就特别难杀了。
杀他之后，你的武力或智力也许会提高啊，他会传授你仙法，然后你的人物能力会上限啊，就说比如说你人物武力上限只有100，然后他传授你的话，你的武力会加好几十点，好几点啊，好几点，有时候十多点啊，不一定。我来杀了啊！啊，我看一下，他会增加一些东西，你看。体力、智力、武力各增加3点啊，还有记忆力和这个体力上限增加5点啊。啊，被他传授了一下仙法，然后我们继续打刘璋。这种士兵其实很弱的，他会久久才会发一次奴，就是奴兵。但是他现在只打的话，不像那种弓箭手比较强，这种奴兵打起来不怎么会攻击。那弓箭手是拉个不停的，站在远方就一直拉，一直拉弓，箭一直射啊，这个比什么都厉害。刘璋老儿，他好像要来攻我，找死啊！这个是我让他不能退兵。夜师皇帝每杀死一个，就变成一个士兵来助阵。这挺哇！我一会儿这个龙炮侍卫啊，这个城里面自带的。富士人，差一点，差一点。这个其实我们在三国里面也经常打到这个，虽然是个垃圾人物啊，但是也有名的。看有没有变成士兵啊？有啊。这个打死之后，那边人士兵来助阵了。哇，这敌方拿那个武器啊，那个锤子好大呀！那个也是武将技啊，如果有时间限制的，他一会儿就没了。有时候还会弄那种什么魔刀啊，或者是什么会吸血的啊，就是那属于那个武将技。那个吸血的刀最厉害，可以说是变成不死之躯了。每杀每砍一下，他这个我方的体力就恢复一下。好，又收押了一个啊，一个好像没了。我去，他还攻我上方啊，怎么办呢？跟他打看看吧，哎。他有兵，我没兵啊！算了，我撤退了。因为这个城池我只有一个武将，所以他才敢来攻。哎呀，这个武将跑到哪里去？不乱跑会死人的。啊，跑到这里面就安全。啊，他敢攻我，我们也来攻他。这武将收了之后就带出来。这边还有一个城池，这里面这个城池人数最多了，别人都不敢来攻。然后部队准备一下，因为这样子的话比较部队把它合成一个队伍啊，就是一队一队的。这些没有合的先选一下，选这个吗？啊，其实我先选太史慈吧，太史慈当大将。美女陪伴了，好，然后这边再整一个队伍，队伍很多都是散的，随便啊。哇，巡游比较强，毕竟是名将，对吧？巡游很聪明的。
这个妹子也挺厉害的。卡利啊，叫卡利。张合，哇，这张合左蛇都有，哇，去厉害了，左蛇组一组了。哇，荀彧啊，这些名将都在了。张辽啊，这一队就厉害了，这队，这些都是名将啊。那一队绝对没人敢来攻这个城池。我兵力的话，就最大增兵一下。好，先打这个城。当合作为小辈，刚才这个是刘璋啊，这个是西蜀的这个啊，统治一方的刘璋。当时就是那个这个刘璋统治西蜀，然后那个张鲁是统治那个汉中。我的血怎么掉这么多？敌方又是什么罗刹做的啊？对，这实验就不怕了。敌方这个武将技一直使用也挺厉害的。女兵啊，女忍者，这好像是敌方来源的，就像在野外的那种，像怪类似于怪物的那一种。全体招降，全体收一招。你这个城刚才来攻我的，先把你灭了。然后招人的话一定要招一下，不然就说到时候那个可能在那个监狱里面啊待久了，可能有时候会病死。那有时候是怎么样啊，就是不会行踪不明啊，就会就是说会病死就对了啊。啊，敌方会和我。我还希望你多会合几个呢，我一起杀，省得麻烦。最好是组五个队来，我都不怕。我还在这边绕啊，这边有一些山贼啊，山寨大王。借尸方面啊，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其他招式厉害一点的。大魔戒啊，封五千级，封闭杀技，策反之计，封闭杀技，绝地之眼，完全消暑降，提升我军的攻击力。看一下还有什么一些厉害的军师技啊，就是属于军师技。对啊，还要跟大家说一下，我这个人物是不能装备物品的，这好像第一章我有说过啊。我这个人物属于那种妖魔系的啊，不是属于人类啊，所以不能装备物品。如果能装备物品就更逆天了，因为妖魔系的一般那些武力、智力啊，还有那些东西都是比普通人类要高很多。哇，怎么都会死的？差的，还好我有这个盾牌啊，兄弟。
这个盾牌绝对安全，因为我们看到这个敌方又是这个弓箭手，所以我损失血才会这么快啊，只有这种弓箭手才杀得了我，一般士兵都不行。不过我这个盾牌安装上去没事了。这种弓箭手在敌方确实是最厉害的，这种没一会我血就超过半条。这妹子这么勇敢，这么单挑，脆弱啊！这个武力还特别高了，武力自己又很高，这个是个人才，这个女的，这武力达到95，这里80。这么好，一直使用那个武将机乱了。这还有一些很厉害的武将机啊，武将必杀技啊，武将装勇。69级了，升不了级了，应该是还可以再升。这敌方59级，大了10级。一个邪灵一样把我困在这里，一个骷髅头，像幽灵，他好像会吸我那个气力，吸我那个技能。敢来灭我？部队调度一下啊，这么丑，我还是喜欢一个人。行了，就这样吧，继续打下来。可以看一下这个外交情况啊，死仇啊，因为这个应该是上面，哎，这些君主都换了啊，你看刘璋也死仇了，周瑜一般，又上来了，不能让你上去了，让你上去，无法退兵，一流退路。这是在野外战斗啊，你在路上遇到了，哇，又是这种兵啊，最怕这种兵了，这种弓箭手太强了。叫血灵啊，又开始损失。剑轮掌，其实这个也挺华丽的。不是，有剑轮舞吧？剑轮舞那个挺华丽。还没击败一个气。弓箭手来了，我的血又开始掉了。你看他站成一排，来给大家看一下。看在这边一直拉，你看。站着一排就能一直拉，而且命中率特别高。我快死了，还不用出来。啊，你看这弓箭手多牛逼啊！你看，这样站着一排的啊，然后这边一直拉一直拉，站着一排，我刚才也快死光了。
强就强在这里了。哎呦，我发现那弓箭手被那箭射中，好像血损失的不是特别的，就是特别多就对了啊。加入。